你敢相信吗？在湖南几百米高的深山山腰腹地，被层层青山团团环抱，几座老屋悄悄藏在群山褶皱里，不走到近处根本很难发现。房子四周青山叠翠，层层山峦将这里环抱，如同藏在大碗的碗底一般。想来此地十分不易，要接连翻越群山，走了将近1个多小时才到达山凹底部。在这里，我们偶遇了刚从菜地劳作归来的奶奶，听她讲起这片山凹的过往。曾经100余人在此安家，几十年前村民全都迁居山下，整座村子就此空了下来。这一家人也是在3年前选择重返这片故土，亲手翻新木屋，把荒废古村打理成治愈人心的山野秘境。整片山谷只剩这几栋木房，山里昼夜温差悬殊，盛夏清爽凉快，是鲜为人知的天然避暑宝地。这样与世隔绝的山间小院，你心动了吗？接下来跟着镜头沉浸式走进这座藏在深山里的世外桃源。Hello， 大家好，我是安兰，祝大家朝朝人，岁岁安兰。大家听听，好安静啊，安静的只有蝉鸣声。现在我们又来到了湖南一座大山的半山腰，在这座大山的山顶上啊，我们发现了有几栋房子，而且好像是个村落。而进入这个村落，只有我现在脚下的这条蜿蜒盘旋的泥巴路。那么好了，现在就让我们走上去，去看看还有多少人在村落里居住吧。嗨，大家好，现在我们来到了湖南浏阳。想要进入这座大山呢，只有我们脚下的这条泥巴公路是唯一通道。当然，在几十300年前肯定是没有这条公路的，就是一条山间小路走到山顶。看这些橙子啊，叫的费晒死。哎，这天气多热啊！因为我们是第一次来，这个路啊不是很熟悉，而且通过卫星地图都看不出来，因为植被太茂盛了。这个路啊完全被树看遮挡住了，整个路面看起来还算是比较平整，只不过上去一路都是陡坡。从山脚下到山顶，无人机只能飞一个寂寞，因为这座山好几百米高，根本看不到。待会儿我们只能接近山顶的时候，待会儿看看山顶的风景吧，看看这上面到底是人间仙境，还是古色古香的原始村落。看看这上面电线都是直接用线缆来取代。看对面那座山，应该都是一些登山爱好者走出来了一条路啊，从山底下一直爬到山顶。到这里来溯溪啊、住宿啊、看云海啊，人特别多。山早坳炮台。哎呦，这个山顶上居然还有一个炮台，难道这以前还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军事要塞吗？从这边这条泥巴路进去，看样子走的人还不少嘞。应该只是一个遗址吧。先不管它，我们先去这个村道去看看。现在这里一节属于下坡路段了。哟，这么多竹子嘞，被这蚊子追着咬嘞。
到了竹林里面了。它这个村落也是在四周环山的这个山凹里面。不知道以前这里生活了多少人了，待会儿跟这里面的人交流一下。这些电线杆都还是早30年前立的，不过走线呢，现在全部换成这种很粗的皮线了。这样子就哪怕是这么多树，就不会容易停电。要是用以前那种钢丝线，尤其是走在这种草木间，稍微刮蹭一下，尤其是下雪天、雨天，很容易短路起火。哎呦，就这么走着走着就走了2公里了。因为这个地方啊，路又好走，没什么陡坡，然后又有风啊，然后又有植被给我们挡阴。要是换作路又陡又险，然后全身又没什么植被，然后连一点风都没有，哎呀，我走500米我都叫累了。看看这个山谷里面，好大的溪水呀！微风徐徐。我们基本上现在走到这个山凹里面了，看看山间的溪流。这个路面还算是有那么宽，而且看上去还经常有车进出啊，要不然不会跑得这么光滑平整。这里还有人养了蜜蜂啊，我们看看这里养了多少啊？哎呦，有10-20箱哎。那这里离下面的村落应该不会超过1公里了。走到这个位置，我们就看到了三香店。这样看来，离我们的目的地不远了。那我们再加把劲，使劲冲吧！哎，好嘞。看上面应该有网线，不单单只是电线。因为这个山谷里面要是不接网线，4G、5G 信号应该是比较吃力，这是个人猜测。哎呦，你好！你们这里砍竹子啊？哎呀，这天气这么热，到山里面不是好多虫啊、蚊子啊？还没有啊？前面离那个村落还有多远呢？没有多远呢，只有500米左右了吧？那有哦。啊，好，谢谢。前面就看到了。我们这里不熟啊，不走了怎么办？万一走到这里来，没有开车的。车子停到那山下面，开始上来的时候路不好走，我们房子走到这里面，要是路很窄，又是泥巴路，就很麻烦了。那全部是泥巴路。对，但是这个泥巴路还好，比较紧实。好，谢谢。我们到了一个大树下面，这个看上去像柿子哎，你看，青色的果子，这上面结了好多。地上还掉了好多。这个果子树还挺大的，这个柿子树。这地上看上去像是柿子，看，这个柿子树长这么大，应该都是上百年了吧？好，我们现在去那个村落去问问看。这里修了一栋泥砖房，应该这里做过养殖。这里呢有一口池塘，这应该是以前村民弄的一口池塘。这里看上去应该是养了鱼。这个池塘还不小，大概有1亩多。在山脚下，温度差不多有42度的高温，
到这里面应该就只有32度左右，甚至还会更低。坐在这里，如果只要休息个半个小时左右，不用扇子，这个汗呢就自动能够止住，人就会很凉爽。再看看我周围这一片竹林，再看看这满是白云的天空，是不是显得特别的意境啊？啊，小心，别摔跤了。哎呀，到了竹林里面，蚊子就一下子增多了。虽然是一条泥巴路，接近4公里长，但是整体来说，路面还算是比较紧实，车子来往呢也还比较多，但是很多车应该都是到这山里面砍伐竹子，砍伐一些有用的一些树木。看看，还有这个挖掘机。我们是翻过了一个山头又一个山头，哎呀，应该不远了。我们看看对面废弃的梯田，从那个山上面一直开垦下来，全部废弃了。我们就是从那边的山底下越过这个山顶，然后再慢慢步行下来，全长4公里。早知道可以开车过来。没想到这个大山里面，这个路面都还这么给力。那里还有一栋泥头房哎。哦，好像还有人住吧？有吗？应该有。我们待会儿去看一看。先去这边瞧瞧，然后回来的时候再去那边。那栋泥头房看上去应该是没人住了，瓦片看起来都比较旧，没有翻新。这里绝对是一个古村落，因为整个这个山里面，这些树木啊，都是几百甚至上千年都有。而且那个泥头房，我们可以看到外墙啊做了粉饰，但是呢也脱落了，比较严重了。电线直达房屋。要是把这个房子稍微修缮一下，做一下装饰。有野鸡哦！野鸡呀！走啦！扑棱扑棱一下就飞走了，这么快吗？好肥一只。这不是野鸡啊？那是什么？这个不像野鸡，这是比较大的鸟。斑鸠。野鸡就是野鸡的话，它身上的羽毛就会很漂亮。上次我们不是见过一次吗？一只白色的野鸡，还有一只就是那种非常颜色非常鲜艳的。当然，这个山里面肯定是有野鸡啊、野兔啊、狐狸啊，这些野生动物是肯定有的。当然，要是一家人住在这个里面，再加上这样的泥巴路，一旦遇到冰雪天气、雨雪天气，那也只能够是就困在这个山里面了，想出去也麻烦。当然，家里要是备了辆越野车，问题应该不会很大。就是这里面太安静了，太孤独了。就像很多网友说的，方圆几公里没有人烟。这里呢，的的确确，方圆几公里也是没有人烟，进出这座村子就只有这一条公路了。你好。你好。我在这里拍视频。奶奶你好。你一个人住在这边吗？是啊，我们住这里啊。你们以前就一直住这里啊？我们以前还在上面。住在那个山顶上啊？就是住在那个上面，我们现在还有房子。在那个山顶上都还有房子啊？有。哎呀。往那条路，就是我刚刚的那条泥巴路一直转过去。你是拍视频的？对，玩一玩，拍风景，可以不？可以。
我有。哎呀，这里怎么这么大一个坑啊？它这个水统统烂了，哦，烂了吧，要把它维修好。这样子看起来很多人到你这里边来哦。是啊，好多人呢、今天还没那么多人，昨天前天是好多人。昨天是星期天。我们这里还有个农庄的，有个民宿的。哦，难怪。难怪呀。是啊，我说怎么这个路面怎么这么好啊？正常的话，像这个山里面，泥巴完全没法走的。这个路是本来搞得蛮好的，就上次挡洪水过后，下了好大雨吧，挡洪水把它冲坏了。是正常一开始还好一点，开始没有这个沟没有。对。甜甜的。是的。是你们自己出钱挖的吗？捡这个路好像是村上吧。我们村上出钱的。你们村里出的钱。现在这一片住了多少人呢？没有别人住啊，就是我们在这里搞这个农庄啊，这个。哎呦。就我们在这里啊。现在高温天气吧，有人来这里玩啊。住啊，我们还有好多房子，有好多。这些树都是几十上百年了吧？有喽。你这里搞农庄的确是好嘞，风景好嘞。没吃中午饭吧？已经吃过。我们就是现在已经快2点了。快2点。对。哎呀，生意兴隆啊，看样子你这里。哇，这里还有好大的鱼哟。这里面啊？这里。是的啊。这里可以溯溪啊。你这里到夏天了，真的很舒服哦。很舒服吧？是的，这个水。现在想跳进去游泳哦。你看好多鱼。有。这个一会儿拿口水哦。好，谢谢。这里面真的是别有洞天了，走到你这里面来。这里的水就好深了。是的。看看。深的发绿了。就在这里面可以游泳啊。要带那个游泳圈才能游。是的。我都不会游泳，我只能到齐腰深的水里面游。这个溪水，真的。冲到这来了。这个溪水1年4季都有吧？我车子停到山下的，我不敢开车来，因为这里不熟，我怕抛锚，因为我这次抛锚过2次了。舒服吧？哎呀，非常有意境啊，这里。好舒服的感觉哦。没想到这是一个别有洞天的度假村，这里就只有一个民宿，整个这一片。我们走过去看一看。怪不得这么多车进进出出。是的呀。所以刚刚这位奶奶说啊，昨天、前天很多人到这里来玩呢，就周末，都是家长带小朋友到这里来玩呢。我们走到上面去看看。哎呀，这上面应该就是民宿吧？哇！对的。看看。既保留了原始的味道，对，又开发成了特别舒服的一个景区。所以到这里面来过夜啊，到这里面来享受炎炎夏日假期啊，的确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之地。不知道晚上这里面蚊虫怎么样？待会儿跟这个老板娘交流一下。你待会儿可以问一下这位奶奶。设计的还非常有情调啊。大家好舒服哟。这里叫荣福度假村，喝茶的地方。
走一走。哇，这个古树参天啊！嗯。所以再怎么热的夏季，这里都比较阴凉。老板娘，拍拍视频啊！好，谢谢。哎，你贵姓啊？菜呀。哦。哦，这是老板。好，老板你好。我们拍拍视频，带小孩子出来玩一玩。啊。你这里生意很好嘞。啊，赚大钱啊，发大财。你这里晚上的话，蚊虫多不？啊？啊，没什么蚊子。啊，有肯定会有一些了。蛇呢？啊，蛇没看到。哎，好的好的。哇，你这里图子大哦，这么大的面积。嗯，对面那里还有泥土房。看上去应该是废弃了吧？我们看看，应该是废弃了，已经倒塌了。对面的泥土房，这里应该是养了鱼。开辟的小菜园子。我们爬到这上面呢，就可以看得到。啊，对面那栋泥土房。所以以前这个村落应该是很热闹的，电线都没有往那里延伸了，这里这条路呢就非常烂了，电线虽然还在往那边走，应该也是这个老板开辟出来的。好，我们先把周围的环境先走一走，看一看。它这个基本上就是一处很原生态的度假村。没有经过过度的开发。四面都是高山，这个地方呢就是整个山的底部。刚刚跟这位老板聊了一下天啊，以前这个村落最多的人口也就只有100多个人，但是现在全部搬离这里了，就只有这位老板啊回到故土，诚心在这个地方啊创业，弄了这么一个度假村。人多的时候啊，有几百人到这里来溯溪游玩。看对面就是独栋的度假屋，然后这里呢，可以晚上啊，到这个地方啊，乘凉啊，在这里戏水啊，因为这个山泉水都是天然无污染的，而且清澈见底，甚至都可以直接饮用。然后这个溪水里面呢，有很多吸石斑鱼。整个这个村庄以前进出只有我们刚刚走过了一条路，然后就是村落下方有一条路，所以整个以前村民住在这个村子里面啊，交通啊算是比较闭塞。但是不管怎么样呢，现在这个地方啊已经被这位老板打造成了一个比较好的度假旅游之地了。这里植被茂盛，空气清新，负离子满满，
享受山林之间的快乐。我们待会儿去这栋泥土房去看看，而且是已经废弃的泥土房，但是我们还是要过去瞧一瞧。我们现在走进到这个废弃的泥土房，应该也废弃的时间不长，而且刚刚那位老板建的度假村，他也是前年才开始修建，去年才有游客正式到这里面来玩。以前要走到这户人家就是一条青石板路，走到上面去。这里还有一条泥巴路，一直走到那边的山顶。上面的电线都还是可以一直到家里面，所以这地方啊，重新收拾一下，把外墙向那边做一点粉刷，这个房子啊，还是能住几十年都没一点问题，冬暖夏凉，会显得更加的舒服。当然冬天也会比较冷。这里都是村民弄的蜂箱，但是现在看上去好像都没有蜜蜂在上面了。这里以前应该可以养羊、养一些鸡什么的，但是现在从目前荒废的情况看，这栋房子应该荒废了至少有5年了。这一棵应该是柿子树，上面没有看到结柿子。刚刚在另外一个村口那里，满树都是柿子树。这上面的粉刷都还是一个五角星，还做了一些彩绘，但是都脱落了，看不太清了。我们走到这个大门这里看看，这个石头，看到这个做工整体这块，这栋房子应该是一户大户人家呀。做工都比较讲究啊。我们走了1个多小时，本以为这个山坳里是一个原始的古村落，但是被一位叔叔开发成了一个度假村。这里空气清新，环境优美。如果大家想要找夏天避暑的地方，我觉得这里特别的好。在这个山坳里就只剩2栋废弃的泥土房了。那么好啦，今天的视频我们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啦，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